办公室的空调没电，但是这些插座全部有电，这个开关是有电的，就这个插座没电，配电箱那边的开关都有电。我怀疑它有可能是从别的空调插座那边串的。没当没有。现在从空调来的这个第一个空调的插座，这个里边，现在这个空调是有电的。我说怎么找不着过去的电源，在这个桌子后边挡着了，这个都让他们给拆开了。我说是不是他这那么呀？一会儿接上试一下吧，肯定有一路有电的。我这个那个泡椒拿过去了。带着电接啊？是不是我看？他想拆开看一下。不是，这就是那个，肯定。你不是这个钳子跑的当时没有，原来没报价。哪一个？这一柱有电。哦，红线有电。这有电。那这个肯定是没有的。我现在已经把这个电给断了，这个写着备用的，它是接的空调的，我要去那边接线去。对，先把这个断的这个接上，看是那边能不能有电吧。先别掺脚屋，我试一下电，啊，我合点闸试试，我去试试去。我合上闸试一下，到这儿了，试一下，有电了，看，有电了，有电，插上空调试一下。对，你不用往里摁，对，没插对。取得不？有电了，这不能使了吗？就是因为那个插座让人给拆了，然后把那插座拆完以后，他把线也剪断了，结果这个位置就没电了。